本日头一条来看韩国有一对男女朋友来台湾佚佗，这个查囡仔煞死伫咧高雄的一间旅馆。伊的男朋友嫌疑真大，法院裁定伊限制伊出境出海8个月，每礼拜一中昼进前爱到命案发生的派出所来报道。早起一透早，伊伫伊的兄哥甲律师的陪同下到派出所，短无到1分钟，就报道完成，快闪要来离开。记者甲问讲，是毋是有杀死着女朋友？伊点拢无回应。伊进前就先甲女朋友的行李寄回国。检警怀疑杀人的迄支刀，恐惊就是放伫个行李内底寄回国，也毋过初步检视这个行李箱，只有死者的衫裤。这相关的疑点，爱搁进一步来监视。女朋友死伫台湾，伊被怀疑有重大的嫌疑。透早，这个韩国姓金的查甫人，伫阿兄甲律师的陪同下，出现伫前金分住所，穿蓝色的衫、短裤、球鞋，挂喙暗过目镜，入到派出所签名报道了后，行出来。记者伫问拢无讲话，因阿兄搁拍什么保护等接应车出现了后，一行人才坐车离开。其实这个案件疑点重重。伊拜托朋友将行李寄回国，引起检警怀疑。事后伊讲是为了要早女朋友骨灰转去检照行李，也毋过检方无认同这款的讲法。因阿兄更加专工一号日机载行李箱仔来台湾，初步检查就干那衫裤、化妆包等等，也毋过再搁等监测中心做进一步的检验。目前姓李的死者已经火化，因小弟早登去韩国，也毋过对着女朋友安怎死的，伫精神的期间，姓金的查甫人话无济，态度真冷静，对女朋友的死有保留。都很积极的进行，因为这一件涉及到外国人啦，所以当然我们会很谨慎。一对情侣欢欢喜喜来台湾佚佗，煞发生命案。虽然讲为现场到证物等，拢看袂出来这个男朋友有动手的证据，而且因阿兄嘛相信讲因小弟是清白的，只是讲整个案情拢无啥物进展。真相如何？即马只能等检调的单位进一步的调查，和家属一个交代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